部分限制或者排除高風險供應商，包括華為同中興等。消息話，歐盟委員會副主席維克庫寧期望將有關建議進一步轉化為具法律約束力嘅要求，強制成員國遵守，否則會面臨財政等處罰。其中因應各國正係加快鋪設光纖電纜，維克庫寧正係探討唔同嘅方式，限制固網當中使用中國設備。而歐盟亦都打算推動非成員國減少依賴中國供應商，其中獲歐盟全球門戶計劃投資基建國家，如果將撥款用於使用華為設備嘅項目，撥款可能會被扣起唔發放。喺北京，外交部發言人林健批評喺冇法律依據同事實證據之下，以行政手段強行限制，甚至禁止企業參與市場，嚴重違反市場原則同公平競爭規則，將經貿問題泛安全化、政治化、損人不利己，敦促歐盟提供公平、透明、非歧視嘅營商環境。